今天给大伙介绍的是2018年在上海进行的田径壮士联赛男子跳远决赛的比赛，而今天给大伙介绍的主角就是来自我国的石宇豪。别看石宇豪现在只是一位19岁的小将，但是石宇豪已经为我国夺得了不少跳远荣誉。石宇豪曾获得2018年亚洲室内田径锦标赛跳远冠军等等。本场比赛石宇豪的最大竞争对手就是来自南非的曼友佳，曼友佳曾获得2017年世界田径锦标赛跳远冠军等等，可以说曼友佳也是一位极具实力的选手。第一跳石宇豪表现不错，跳出了7.93米的成绩，占据第四的位置，结果没想到第二跳石宇豪就爆发了，这一跳石宇豪跳出了8.43米的成绩，占据第一的位置。曼友佳前五跳有3跳无成绩，第四跳爆发也跳出了8.43米的成绩，结果没想到最后一跳曼友佳又爆发，跳出了8.56米的成绩，无悬念夺冠了。这一跳也打破了该年男子跳远最远的记录，石宇豪获得亚军。